请问梯田的台语安怎讲？是梯田的台语安怎讲哦？梯田哦，好，来，咱请手答。哦，哦，来，老的老婆丁，唔知，即马被黑白讲啊。再讲你老婆丁，你有没有白讲？不要紧，咱知。表情爱稳定。哎，老推残，老推残呐，确定。确定。好，来，老师是不是老推残？对。哎好，来，换咱位读。推残，推残，哦，就减一字就对啦。系啊，是。是。好，来，老师是不是推残？嘛对。哎，真正看起来真简单哦，对啊好念对啊。哦咱来听老师安那念哦，来，老师。好，伊一般来讲，咱田伫平地看到的是水田嘛，内底有饮足侪水的安尼吼。啊，若伫迄个山顶看到的，当然嘛是叫做山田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，因为咱叫做山坪，山坪就是差不多丘陵地迄款的，嘿吼。啊，迄个所在咱就是买咱叫做山坪田。啊，再来就是为伊的形，因为伊安尼一抓一抓，所以就若像螺啊共款。其实是真希望大家把这个词学起来，叫做螺田。螺田嘿，咱大头门的螺啊，